如果有个人愿意和你谈异地恋，你千万不要把他给弄丢了，他能图你什么呢？他得不到你的保护，也不能跟你在一起，每天一个人生活，还要拒绝身边的许多诱惑。愿意坚持下去，是因为真的想跟你有个未来，或许这就是爱吧。两个人都在为彼此努力，为的就是那个不确定的未来。异地固然有距离，但是爱情没有学过地理。